来到池上要吃池上正宗池上便当了，吃啦吃啊吃起来！想要在火车上面吃火车便当也是可以啊，但是目前还没有异性可以一起陪吃火车便当啊。这时候就告诉大家啊，真人啊，真人一起火车便当啊，拜托拜托啊！OK 了，我们先进到这个火车车厢里面，要来吃火车便当。这个是池上米双麒麟，恋人目击中，还有目击中，很可怜。只有池上的池上米才是真正的池上米。一般在外面卖的池上米，都30%是池上米，因为他们池上要把自己的米留在这边给自己人吃，所以外面都是一些不是那么纯的池上米。恋人目击中，所以别地方的人都吃不纯的，不纯。只有池上是纯的，对，其他地方都吃黑的。陈上文就是传说中在地的东西，就是比较好。像我曾经在横滨吃横滨加西拉面，也有去神户吃神户牛排烤饼。这个就是池上的池上便当，而且还要在火车里火车便当。唉。